主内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是思颖。今天是常年期第31周的星期五，我们一起来读路加福音第16章1-8节。今天我们看到耶稣讲的另一个比喻，关于管家如何浪费了主人的财物，又怎样在最后的工作时日借职务之便讨好主人的债务，好让自己下一站有地方可去。耶稣说，这些今世之子应付自己的世代比光明之子更为精明。作为一个管家，最重要的职责就是管理主人的家产，协助主人处理事务。这个管家在工作的时候，不但没有善尽管理职责，还挥霍主人的财物，把主人的财物当成是自己的财物般来使用，可以说是侵占了主人的财产和权利。这样的管家，我们当然会说他不适合这份工作，但是想想我们自己，我们是不是也是天主的管家呢？天主当初创造人类的时候，交给了我们一个重责大任，你们要生育繁殖，充满大地，治理大地，管理天空中的飞鸟，海中的鱼和地上所有的生物。天主创造一切，并不是在创造完成之后就置之不理，他还创造了人类作为管家，协助他一起保护这个他所创造的世界。但是我们想想，我们人类善尽了管家的职责吗？我们有好好的保护天主所创造的万物吗？还是其实我们也僭越了我们的本分和权利，过度的挥霍了天主所创造赏赐的一切宝贵资源呢？教宗方济各的通谕《愿你受赞颂》当中提醒我们，大自然万有都是天主所造，人类只是管家。我们长期以来过度的挥霍了这个地球上的珍贵资源，现在是时候要让我们反省，并有意识的跟天主所创造的万物和好。有许多人以为科学与信仰相悖，事实上，古今历史有非常多著名的科学家、人文学家、历史学家都是基督徒。当我读书的时候，天文学的教授告诉我们说，我们现在所能知道的仅是宇宙当中的几粒尘埃，了解这些物理原理和化学组成，但是我们永远没有办法知道这些物理原理和化学成分是怎么来的。我们也没有办法运用任何一个科学方法创造一颗星星，变出一朵云，或者是制造出地球上从未存在过的元素。我们所能够做的只是意识到我们的渺小，并谦虚地在这个地球上与万物共处。是的，当我们读了更多的书，了解更多，我们越会感觉到我们的无知和渺小，我们越会渴望去了解这一切的源头，而这源头是创造天地万物的天主。人类确实是不合适的管家，时至今日，我们仍然天天过度地挥霍我们的自然资源。我们挥霍树木资源、水资源、空气资源、土壤资源，但我们却仍一昧抱怨着天主竟然允许这么多的天灾人祸发生在我们的世代、我们的身上。让我们今天花点时间检视我们的生活，是否在食物上、穿着上、日常生活当中过度的浪费。我们是否爱惜我们的空气、水、大地，如同一个好管家，为天主所守护他所创造的、所宝贝的一切万有。祝大家平安喜乐。